人阿本去年公开出柜，贴上与男友阿伯的放闪照，获得不少人祝福。昔日绯闻对象炎亚纶也在七夕情人节受访时，大方承认有交往三年的圈外对象，并感谢对方陪他走过前阵子的低潮。他算是现在我感觉起来，我很愿意在全部都给出去的一个人，这样子。阿本14号一早发文分享有位不熟的工作人员传讯息，一开头就说：“听说阿本哥与叉叉叉重新在一起，祝福他确实需要你。”疑似恭喜他跟炎亚纶复合，让他气得大骂，很失礼。早上6点多莫名收到不熟的工作人员讯息，刚好是我起床在念佛经的时候。佛祖啊，我很努力不造口业的。收到讯息的阿本满头问号回复对方：“你的这几句关心显得特别的失礼。”炎亚纶也现身留言力挺，大概能猜到是哪样的人。